哪里 Hello， 小朋友们好！今天我真人奥特曼带来了好玩的货柜车玩具。这个货柜车里面还拉着很多的小玩具车，还有一个直升机呢。从包装上看起来真的是很不错。现在我们就打开玩。怎么样？打开之后感觉它更霸气，非常的大。现在我们把车厢侧面打开。哇，真的是非常的漂亮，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小车玩具，好像有赛车、皮卡车、越野车、救护车、消防车，还有一个直升机呢。现在我们把这些小车玩具拿出来。哇哦，不错呀！现在我们玩试试。哇，跑起来非常的顺畅，感觉很不错。轻轻一拥就可以跑很远。可是直升机呢？哇，原来它飞到了天上，这是什么？其实这个货柜车真正的玩法是这样的：车顶有一个入口，车头有一个出口，好像一个滑滑梯。我们把小车从车顶放进去，它就会滑下来，这样更好玩，更有意思。现在我们就这样玩。哇，小车滑行的速度非常快，非常刺激。看看这些慢动作吧。总的来说还是很好玩的，但是这个玩具有一个坑人的地方。我们看看它的侧面，它的侧面居然什么也没有，车厢只有一面有玩具车，另一边什么也没有，真的是有点坑人呀。今天就玩到这里，小朋友们再见。